我吃了你发现，逆风坠落的触摸你的裙边，你说是否太猛烈，再让我们这么久都没见。对我好，对我好，好到无可对，可是我也很想有个人陪，才不愿把你得罪，于是那么迂回，一时进一时退，保持安全范围。再说来为何你要快点说，假装是谁告白说爱永远不改，快点说，没关系，别人大家都下不了台，我跟你说，对不起，我原谅你了。什么语气？干嘛？嗯，我可以看你手机吗？可以。那聊天记录可以看吗？可以啊。那酒店订单可以看吗？可以。抱怨路感想活出了答案，被你把独自孤单变成了勇敢，一次次失去又重来，我没离开，陪伴是最长情的告白，陪你把想念的酸拥抱成温暖，陪你把彷徨写出情节。我们就这样在一起了吗？是啊。不分开了吗？那样会更快乐。我现在好幸福，感觉变回了小女孩，每天挽着同样的手臂，真的太幸福了。如果爱是买彩票，那么我们相爱就像当你和闺蜜会错意，是妈妈告诉我的这里，脑袋都是你，心里都是你，小小的爱在大城里好甜蜜。你干嘛？你干嘛呀？没事，喂，为了博得好感而装出来的温柔，为了避免分歧而犹豫三缄其口，为了要成为某人的某某而去自己的真实感受，类似所有的借口全部拿去。宝宝，你肯定能懂我的意思，都不用我怎么说，想给你写一百首情歌，每天换着给你播。我对你比我任何一人都有爱着多，你究竟这个世界上还存在另外。我正在洗澡，闺蜜突然开门。滚、啊！我想偷都望呀望一望。给你买个包。这里是不是有一个包呀？没有啊。没有吗？你看这没有啊。我真的没有啊，没有包呢。你给我掐一个。掐它干啥呀？你掐一个我就有包了呀。哦，没有包我伤心着呢。啊，那我不掐了，赶紧买一个吧。那都不好意思。先放着。哦，走女朋友给你的糖，千万不要吃。我明天下午好。